老下方各位朋友选冰箱已经选了7年，从2019年到现在，刚好7年。那这7年呢，我发现一件事情，绝大多数的人都在花冤枉钱，以为贵的冰箱就是智商税，便宜的就是要牺牲功能，不对。那这些年呢，美的系3兄弟各司其职，高端把工艺和保鲜做到了极致，中端呢把旗舰做平，主流呢把核心功能给做实惠。今天一条视频把美的系的冰箱全家桶给说清楚。那各位朋友可以认真的看一下，我敢说，无论你是什么需求，都能在今天这条视频中选到心仪的冰箱。首先是这款华凌神机518，主流价位段的质量比之王，4000不到的价格，集齐了双系统、60分钟自动制冰、60厘米超薄零嵌、活氧零度保鲜这4大核心的配置，同价位里边你找不到第2台这么全的。先说自动制冰，市面上有些冰箱呢打出10分钟出冰的一个噱头，但是没有，你得搞清楚，出冰快不等于出冰好。那些10分钟出来的冰呢，它大多是空心的子弹冰，中间呢是空的，或者是有气泡。咱们扔完饮料里边3到5分钟呢化完了，你的可乐还没喝完就变成白水了。那华凌做的是60分钟的实心冰，制冰的时间虽然长一点，但是每一颗都是实心的，密度高，硬度够。你倒一杯威士忌或者冰可乐，实心方冰化得非常慢，不抢风味，不稀释口感，再加上独立制冰室加3升大抗菌的储水盒，出冰干净卫生，一次性储冰100多块，夏天随时进产冰，咱不用等。保鲜和除菌这方面给到活氧零度保鲜，它的活氧离子主动净化技术6效合一，能同时去除病毒、异味、农残、乙烯，除菌还防霉。冷冻力8公斤，每12小时，一天能冻透32斤肉。还有一个3档边缘抽屉，你可以选择0度控糖真品模式，自动制冰和0度保鲜呢都给了，4口之家日常囤货呢完全够用。518这套配置已经很顶了，但如果你觉得500升还不够用，家里面人口比较多，囤货量大的，那咱们可以看看同系列的亲大哥华凌神机618，4000不到的价格，把601升的大容量、双系统不串味、60厘米超薄零嵌这3样一次性给凑齐了，同价位找不到第2台。那再说回冰箱本身，冷藏室391升，冷冻室210升，占地只要0.54平方米，容积率62.5%，比同尺寸的常规冰箱多装近100升。如果你平时冰箱里边宝宝辅食、爸妈轻食、爷爷奶奶中餐，冰箱永远塞爆。再比如你是山姆囤货党，一次性采购，连盒装的披萨都得斜着放。618的冷冻室整条羊腿、整扇排骨直接往里边放，不用切。双系统依然是标配，冷冻力呢9.5公斤，每12小时以上，还搭载了-30摄氏度的深冻锁鲜技术，加上石墨烯化霜，温度的波动极小，冻肉解冻血水少。买回来的三文鱼、牛排放冷冻1个多月，化冻以后呢不会发柴发干。生果肉喂养的宠物家庭呢，长期囤肉也不用担心营养流失。整机的厚度600毫米，两侧各留4毫米，背部呢零预留，底部散热，十字对开门，配合欧翼铰链，开门呢能做到113度，贴墙也能够把冷冻抽屉呢全部给拉出来。但是说到这里，聪明的你们就发现了，它和518有一个明显的功能取舍，就是不带自动制冰。如果你家里对制冰没需求，更在意能多塞多少，那618多出来的100多升空间就是刚需。另外，现在下单还送1台电饭煲，那算是个额外的小福利。接下来我们来看看美的，如果你家里面橱柜深度不是问题，不用做嵌入，那这台4000不到的独立式美的冰箱576，把钱全花在了核心的配置上，性价比非常能打。576升的大容量，冷藏室365升，冷冻室211升，法式冷冻大抽屉，全宽果蔬空间、真皮空间、鲜果空间，干湿分离，存放蔬菜水果和干货都很方便。最核心的是升级在了净化上，美的576呢搭载了全净的 PSC 加7.0，3分钟急速净味，9效合一，除菌除病，能去除200多种有害物质，还有母乳和配方奶存储。冷冻室呢主动杀菌，妈妈呢更加的安心。当然它是独立式冰箱，不主打零嵌。如果说前面的几台冰箱更多的是在容量上做文章，那小 bingo 要挑战的就是另外一件事儿，精装房的橱柜尺寸锁死了，你怎么塞进去一台不妥协的大冰箱？小bingo的出现呢，就专门解决这个问题的。它是京东跟美的联合的 C2M 反向定制的产物，说白了就是为了搞定那些精装房塞不进去的死循环而产生的。所以它的机身宽度精准的卡到了792毫米，配合两侧各留的4毫米，就刚好卡进800毫米的预留位，站着跟普通300升的冰箱一样大，却给你塞进了502升的容量，容积力比同尺寸的机型提升了超过55%。但小 bingo 的竞争力呢，绝不仅仅限于塞得进去。如果你以为它只是一台尺寸妥协的冰箱，那你就把它看得太小了。它在核心配置上一点折扣都没有打，甚至同价位里边很多满配的机型都未必跑得过它。比如在温控保鲜环节，它搭载了美的的双系统2.0
2.0，而且呢是更高配的版本。冷藏室和冷冻室各自独立的蒸发器、独立风机，温控系统这次也做到了很大的升级，依赖石墨烯材料搭载的蒸发器，配合智能控温芯片协同工作，能把冷冻室内的食材温度波动控制在0.9摄氏度以内。平时呢囤三文鱼分装冷冻以后都能够不干不腥，这就是冷冻超智能恒温技术的一个核心价值。再来看净化的除菌体系，小冰狗同样是搭载了全净 PS7 加 7.0， 通过超磁感电场分解异味分子，直接对冰箱内腔呢进行全方位的除菌，连搁架和抽屉这种潜在的生物膜滋生死角也能够覆盖得到。同时呢，它还搭载了超净光波养鲜技术，红蓝光照射果蔬，维持光合作用，并且呢持续的合成维生素 C， 维生素含量呢在储存期内不降反增，配合特定的紫外线切断病原体的 DNA， 使其失活，实测下来生菜叶放7天也不掉色，嘎嘎脆。最后再提一下那些呢让你用的舒服的细节设计，人走进冷藏室腰线的氛围灯自动就打开了，开门以后呢，背部的面光源3秒见亮，取物的整个过程很有情绪价值。终于轮到美的机皇系列的当家旗舰美的机皇550。如果说前面那些机型是在某个点做到了极致，那这台550就是把纯平全嵌双系统、PS 加净味、自动制冰和法式大容量一口气的全凑齐的全能旗舰。跟市面上的那些伪嵌入不一样，机皇550真正做到了标准的60厘米橱柜，一边一样平，机身的两侧各留2毫米的缝，背部贴着墙，零距离都不怕。机皇550搭载的是机皇系列标志性的双系统 2.0 独立制冷，冷藏室恒温精度呢可以控制在正负0.5摄氏度，冷冻室负30摄氏度的一个深冷速冻，因为快速穿过食材冰晶的生成带，解冻后肉质流失极少，营养成分保留的更好。净化这块呢也是满飞的配置，机皇550在冷藏室搭载了美的看家的 PS 加全净健康科技，主动分解异味分子。冷冻室呢同样跟进了 PT 净味模块，长期存放的冻肉块也能够保持没有异味，避免冻肉呢放得久了闻着总有股怪味的尴尬。当然60分钟的自动制冰也是少不了的，一键启动，1个小时以后呢，独立的制冰室里边就会收获一份满满的一盒实心放冰。如果你的预算更充足，对保鲜有极致的追求，那东芝呢就是这个金字塔顶端绕不开的选择。东芝大白梨高端段位的一个保鲜天花板，它的核心杀手锏是雾化保鲜 4.0， 通过重构抽屉结构，东芝原装的 UNIT 透湿膜加首创浮动保湿隔板，共同实现的保鲜升级。升级后，雾化保鲜舱内湿度始终稳定在95%以上，果蔬保鲜时长翻倍，从7天跨越至14天。制冰方面也是做到了行业的顶配，独立的制冰室带 UV 杀菌灯，一键启动，60分钟呢可以出冰，管路呢还能做一键的自清洗，随时都有干净的冰块可以用。空间上，东芝大白梨整机宽79.2厘米，刚好适配精装房的80厘米预留位，背部呢可以零距离的贴墙，占地呢只有0.47平方米，却塞进了502升的大容量双轴变轨铰链，嵌入以后呢，最大能开到120度，背部白金属面板肤感细腻，走地后呢，腰部人感的氛围灯缓缓的亮起，开门顶光3秒见亮。东芝大白梨内部还搭载了一洗全能收纳系统，从倾斜平框、可调搁架到果蔬分储、面膜专区，应用55个精细收纳单元，把每样东西都安排得明明白白。这些细节带来的幸福感，确实是高端家电该有的水准。东芝最近呢，也上了一款大白梨 Ultra， 可以理解成是这台全方位的一个升级版。除了雾化保鲜 4.0 以外，新增了速冷冰鲜 2.0， 通过智能温控、多层保温级独立风道，将保鲜期从7天延长至10天。三文鱼存放7天还能够提鲜。面板换成了富士白肤感玻璃，多了体感触控开门和双轴铰链。如果你觉得大白梨还不够膈应，可以去关注一下。其实选冰箱这件事儿呢，说到底选的是你希望厨房里边长什么样，你愿意为它花多少的心思。有人图省心，大容量可以塞满就踏实；有人在意那几毫米的缝隙，想要一面完整的墙；也有人愿意为保鲜、制冰、灯光那点仪式感多掏一点预算。每一种选择呢都没有错，自己的家自己喜欢最重要。我是老夏，希望你再次打开冰箱的时候都能够有好心情。